动，把这个插头插上去，它就会往前跑了。哦，跑好快，好快啊！因为它是赛车。这台是赛车。对。然后把它拔掉就好了。然后呢，这里有关节。关节。可以把它弯来弯去。你要怎么弯都可以。好厉害哦！变成这样。变形的。它可以变来变去，弯来弯去，对呀，很好用。很好用哦。再跑一次，要再跑一次哈。然后一次那个电池座。电池。这里是2个黄色电池座，啊，这个是那个线。电线。然后那个，然后没有马达在这里，在底下。你也知道？哦，跑掉了。